男孩醉酒回到家里，正当合租校花一脸懵逼地看着他时，他竟将对方扑倒在地，壁咚强吻。第二天，顾云舟睡醒后，用力晃了晃脑袋，头好疼啊！我不是在厕所吗？怎么到床上了？他拍了下脑袋，努力回想昨天发生的事，发现自己什么也想不起来。算了，该起床都牛马了。另一边的苏沐雪则是一夜没睡，她脑子里全是昨天对方亲自己的画面。顾云舟为什么会突然来亲我？他该不会还喜欢我吧？或许是酒后的无意识行为，算了，就当没发生过吧。之前又不是没亲过。想到这里，他看了眼时间，起身前往厕所洗漱。早啊，起来了。苏沐雪没有回答，只是点点头。昨天喝多了，没吵到你吧？我昨天应该没出什么洋相吧？苏沐雪顿了一下，摇了摇头说：没啊。对了，我这衣服怎么换了？这个你昨天喝多了，回来后就嚷嚷着要换衣服，你自己换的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他肯定是在说谎，他撒谎的时候就会眼神飘忽，但是他为什么要撒谎呢？我昨天真没做什么奇怪的事吗？你没拍我照片吧？苏沐雪翻了个白眼，谁要拍你照片？真是把你美的！我没说你回来晚就不错了，快去洗个澡吧，一身酒味。昨晚扶着顾云舟上床的时候，还是忍不住摸了一下他的腹肌，然后拍了照，反正他又不记得，就当是被他亲的利息了。顾云舟觉得有什么不对劲，但是又想不起来，只好呆呆地转身朝浴室走去。时光荏苒，岁月如梭，度过了几天平静的日子。我去密码的。这空调怎么说坏就坏呀？而且维修师傅要等3、4天才能过来，这我该怎么活啊？你怎么了？咋哭了？我房间的空调坏了，不制冷了。那房东怎么说？苏沐雪听到这话更加绝望了。房东说修空调的师傅要等到周末的时候才来，可是今天周3，最快也要等到周6去了。我记得你没报名倒霉熊啊！我都要被热晕了，你居然还笑！好你个顾云舟！那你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我睡客厅呗。那个，要不你跟我一起睡？你变态！